当地时间7月9号，美国国务院批准对日本出售105架 F-35 闪电二隐形战斗机、110台普惠 F-135 发动机、相关的电子战和通讯系统、自主后勤信息系统、训练设备、红外夜光弹、软件集成、备件和维修零件等，总价值约231.1亿美元。这105架 F-35 包括63架常规起降型的 F-35A 和42架短距起飞、垂直降落的舰载型 F-35B。这是美国有史以来批准的第二大军贸订单。外媒称，日本获得105架 F-35 后，将极大提升日本航空自卫队的作战能力。尤其值得注意的是 F-35B 战机。 F-35B 是 F-35 家族中唯一能够短距起飞、垂直降落的战机。该机的机体中部有一台升力风扇，尾部发动机喷管能够向下90度偏转，起飞时只需打开升力风扇并偏转喷管，就能在非常狭小的甲板上正常起飞。降落时 F-35B 能以垂直模式缓慢落地。由于上述特点，日本希望通过引进 F-35B 使本国的出云级直升机护卫舰经过航母化改造后具备起降固定翼舰载机的能力。6月27号，有日本网友曝光了出云级的首舰出云号改装作业的最新进展，显示该舰已拆除甲板上的密集阵近防系统，舰岛也在进行相应升级，预计用不了多久 F-35B 就能上舰测试。目前日本海上自卫队共有2艘出云级直升机护卫舰，分别是 DDH-183 出云号和 DDH-184 加贺号。在完成改装和战机引进后，日本有望在短期内拥有2艘轻型航母。